第二年举办冬衣发放，慈济部落人联络点的志工们因为有经验了，引导队伍井然有序。老人进来的时候，他们都说哇很好，比去年还好。去年排到12点到1点多还在排，今年我们就比较快一点，因为我们有经验了。发放人数大约400名，因应居民不同的需求。拿的毯，还有帽子、围巾。还有那个，蓝色的书，开不开心？开心。有人去年是站在队伍中，今年换上慈济志工背心。玛利亚2014年还曾经申请过慈济奖学金。I didn't participate a lot before, and now I decided to, you know, pay back. 我去年也有在外面排队，刚好就是有师姐。给上了那个有一本书给我看，然后说如果有机会的话，蛮去做义工，就说好啊，去试一下。在部落人区的活动，去年还必须仰赖其他社区志工，今年已经有了菩提种子发芽。或者再以后咧，咁啊，希望我哋不但可以做到我哋当地嘅嘢，仲可以其他嘅区我哋都可以去走出部落呢个区，去支援到其他，咁呢个系我哋嘅目标。慈济人以诚以情深耕在地，为需要的人撒播爱与祝福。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周四月苏彤、徐凯明美国报道。